我这是做我喜欢的工作，如果我可以做得很好的话，我就继续做得很深。我希望教东西，培养人家，让他们变成越来越好的。早上好。那我是高德华，我是法国人。为什么叫高德华呢？因为我的法文名字是 Godefroy， 所以高德华高德华很接近嘛，所以我后来选了这个名字。然后我就来三亚，来三亚12年了。我是来这边当钢构中间的，然后负责这个钢构最重要的工作有两个，一个是我们做建筑的时候，就是做很多的设计啊，设计那些功能，设计那些设备，设计那些什么营业的方式啊什么的，这是一个部分，这是一个很大的部分。另外一个大的部分就是做培训的，因为我们刚开始的话，我们这边的人没有人懂得码头，花了7年的时间都是教，是培训方面。你是说这个或者是这个吗？对，不好穿过去的话你不要，你要用大一点的，胸前也可以塞，这样子这样好。对，这个比较好，它比较脏，这样子，这样子也可以，这样子也是。我想了半天。In 2009, the Sanya government decided to host the Volvo Ocean Race, which is the largest sailing race in the world. But they didn't have a place to host the race. So we needed to create a whole new harbor, yacht harbor, that could host the Volvo Ocean Race. And they have some very specific requirements. So we had to build it according to the utmost international standards.So we started the construction in 2010, and in the middle of 2010, and then we finished the construction in 2012 in March for the arrival of the Volvo Ocean Race. So actually we built the marina in 1.5 years, which is amazing, because in the West it would take like 5 or 6 years.那个时候2010年的时候，我们按照最高的要求来做这个码头。然后呢，2010年以后，我们就是每一年都有进步，每一年还是要进步，做得越来越好。所有的船来这边帮忙玩玩那些水上游戏的，玩那些 giant duck 啊什么东西的，你看他们玩的游戏放那边一大堆的。哎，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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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好玩。怎么开始有这个船的想法？我是多岁就开始做一些装模，就是我的妈妈的弟弟，他的爱好是做这个，然后做得非常好，他是我们法国船模的协会的会长。然后我觉得，哎，我也玩一下，然后买一些那个工具什么的，然后就做一些装模。
你我是这样说变成很远。后来我说这个船太小了，我去把很大的船好了。所以后来就去那个海巡学员，后来就当海军当了6年。我做海军的时候有一段时间是做那个码头管理，就是我们法国南部的一个很大的港。下来了以后我就回去船上面，在那些大货船上面，这个也做了几年。后来就开始做油艇方面的，在那个草旗油艇，很大的油艇的当船长。我几乎从17岁到现在都是说跟海有关系的行业，所以呢一共是已经做了差不多40年的这个行业的。我从来都是做一些我喜欢的工作，所以本来是很喜欢船啊，然后做船方面的，这是个人的一个习惯嘛。我喜欢做东西，如果我可以做得很好的话，我就继续做，觉得我对这个东西就 OK 了，我就会继续做，继续做得很深。对。阿东，咱们在哪里？阿东，阿东，阿东，他是我们的那个开那个龙门架的师傅。你好。啊。但是我们把船从水里面吊上来，来保养这个排污的。像这个船吊起来以后，它的吨位有多少，我们要去了解，然后放下来会不会压坏这个船底啊？这个是最主要的一部分。这个是我们高总他传授给我们这个，这以后我们叫师傅。他们刚开始我就怎么做呢？我就教他们怎么用嘛，然后我就慢慢的教他们有不同的船，有不同的方式。另外一个是刚开始我给他们教小的船，然后他们带上来那个大的船，我们的那个差不多100吨的船，要一年的时间，咱们才会非常非常清楚，才会有那个经验可以挑这种船。我们一起做那么多年，一个问题都没有出过问题，所以呢，继续这样子做的啊。我喜欢教东西，我喜欢分享，我喜欢教。我们三亚这边刚开始没有人懂这个行业的，那个时候前几年的话都是我天天都在码头，然后每天都教，每天都看，每天都检查有没有什么问题。So we got from 2014 up to 2019, every year we have awards, okay? Best marina, best yacht club, whatever. Then we got in 2014, we got the gold anchors, the 5 gold anchors. So the gold anchors, they are a ranking for the standards of the marina, just like the stars for the hotel. So they have 1 gold anchor to 5 gold anchors, and then above 5 gold anchors, they have platinum gold anchors. And platinum gold anchors is like a 7-star. Basically, which is the top ranking in the world. So at the time we were the first marina in the whole of Asia to get the platinum gold anchors, so the highest standard. Hello, 老板你好，欢迎光临，好久不见。好的，我们先看一下有什么东西的啊？有虾吗？有没有虾？你给我一斤吧。OK。你有虾啊？三个青菜，再来一个肉吧。好，来这个吧。啊。好吧，吃饭。Hot。哎呀，等一下。你要知道一个老外他是不是真的习惯中国，你要给他喝那个热水。如果他能喝热水的话，他已经习惯。
有一些人，咱们比方美国啊那些人，咱们来生活的话，很多东西都不吃的。我们不会，我们法国人什么都吃，我们很像广东人一样。刚来中国的时候，有一些味道跟我们习惯的味道差得太远。我跟你说一个好笑的故事，你知道那个臭豆腐吗？臭豆腐，有一些地方咱们说那个臭豆腐真的很臭。你在路上的话，那个店面是将100米的话，你一定可以闻到。我刚来的时候，哦，我在走路，如果我看到有一边，我就会过马路走另外一个，另外一边不敢接近的。然后呢，有一点很多年以后的事，很好笑的。我在开车，我把那个窗户打开，突然我说，哦，好香啊。后来我想想，我说，哎，笨蛋啊，这是臭豆腐。从讨厌这个味道到吃的，哎，好香。所以后来你吃臭豆腐？对啊，我吃啊。所以这是真的很习惯的。我来了12年，都是管这个帆船港。然后呢，我做了10年了以后，我觉得我做的差不多完整。这个码头可以营业的很正常。然后呢，我下面的人，我们养了那么多年，咱们现在都会，咱们就是自己来做嘛。我觉得我们就是老一辈的人，就是这样子嘛，就是我们有花了一辈子的时间，学了很多东西，有很多的经验。你这个经验，有一点，每一个人都一定要做了。所以呢，你做的时候，你把这个信念带走干嘛的？我觉得每一个人，有信念的人，或者是每一个领导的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要培养人家，要把他的知识发给别人，发给年轻的人、下面的人，让他们变成越来越好的。